很多人在家炒花甲，有泥沙还不入味儿，非常难吃。那是因为你方法没搞对。首先清水蒸放1勺盐，搅化开，放入花甲，浸泡1个小时，这样可以有效的去除花甲体内的泥沙和脏东西。锅中水开，下入花甲，开口后迅速捞出冲凉水，油热放姜蒜、小米辣、1勺豆瓣酱，炒出香味儿，炒出红油，下入花甲、韭菜花，然后加生抽、蚝油，翻炒均匀，再来点水淀粉勾芡，最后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。这样做的花甲鲜嫩多汁，干净无沙，赶紧收藏做起来吧！抖音。